红娘。杨辉，杨九，江上小风。杨翁，开至年三月初三日午刻，酒福爹酒不一回馆，弟子唐良孙，开唐兄正弟子等，更衣回馆，三酒杨明迎来道高恩王天上弟子传阅，再向小翁。喂，小峰，皇帝弟子新任，红酒向皇天上帝，现在行三更拜礼，一敬拜，再敬拜，三敬拜。威声下圣安，听啊！而且潮州歌谣都文字很简单，很容易朗朗上口，它又比潮州歌册更容易被孩子接受啊。所以潮州歌谣可以说我们有句话叫有潮水的地方就有潮人啊，有潮人的地方就有潮州话，有潮州话的地方就一定有潮州歌谣。谢谢谢谢大家，一三来转啊，就当来来我们新山的活团呢能够百花齐放，大家能够一团和气，那么同时也发挥我们所谓的古庙精神。三月初三锣鼓响庙会之所以能够成功，除了我们大家的努力外，主要的也是得到各位乡长乡亲还有我们新山华社的朋友们的认同及支持。锣鼓一响，精彩连连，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支持，谢谢。今天三月初三锣鼓响开幕。
望明年会更多乡亲来参加，像今天晚上的霞妹推移晚宴，祝各位身体健康。阖家平安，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兴啊！兴啊！我拜我拜我拜！兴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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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